刚开一瓶红酒，真的很受不了，每次一开开来，然后我才到第二杯，然后就说，哎。怎么都被你喝完啦？怎么倒完啦？哎，拜托，我才第二杯，只是我到第二杯的时候，那个酒瓶就空了。那个酒瓶空了，不代表是我是喝最多的那个人，你知道吗？是是。在中间一口一杯，一口一杯，一口，然后我就是到那最后一杯，他就说：“好，你喝完了，你为什么把它喝完？你要买，你要买。”哎，他那一口都多大？他自己喝了几百杯，我才倒了两杯，然后就在念我说都被你喝完。喝珍珠奶茶也是，每次一买完那个珍珠奶茶，因为我自己一杯，我觉得太胖。所以我就会跟他两个人喝一杯，他喝一喝就说，为什么珍珠都没了，都被你吃光了。天哪！我以前我那么怕胖的人，我是要喝多少针塞满嘴珍珠是不是？气到快中风。